在没灌之前，我一直以为这病毒也就那样，后来灌了之后才发现我自己也就那样。这条命真的是退烧药给的，不吃退烧药，温度立马红温，吃了的话才有精力去给猫子们放水啊、铲猫砂之类的。但是它们吃饱了、喝足了，只会更加的有力气在床上进行 PK。哦，例子也会贴心的怕我烧晕过去，所以时不时咬我一口，让我保持清醒。你他妈的真的是例子是吧？狗东西，迟早把你妈送到楼下去流浪。跟你说，你疼不疼啊？你有病是吧？你不能不要怪我不义啊！跟你说了，你不能不要怪我不义。狗东西，在干嘛？哦，也会疯狂的掏我脚来确定我是不是还清醒。不要再掏我脚了，下去。为了能让我在为数不多的退烧的时间里面有更多的机会锻炼身体，阿咪甚至不惜用自己的牙口来和家里的猫爪板来一个激情碰撞。你看，这我刚扫完的地，又是一地止血。真的，家人们，养小咪这样一只好猫真的太重要了。它可以让你在糊涂的时候保持清醒，它可以让你在身体低谷的时候提醒你，生活不单单只有这一件坏事。谢谢你，阿咪。